来关心购物台所贩卖的这个水槽马桶去污的清洁锭呢，成分具有腐蚀性的化学物质，在卖的时候却教导消费者说可以稀释后来喷洒在毛绒毛娃娃、床单还有地毯上，这样怎么可以呢？有腐蚀性哎！现场状况马上交给记者任一方来告诉我们。好，主播各位观众，这个消息可能要让婆婆妈妈特别留意了。在这个知名的购物台贩售的水槽马桶去污洁垢锭商品，因为可能含有这个具有腐蚀性的化学物质，可是在销售的时候却教导消费者可以稀释喷洒在绒毛娃娃、床单或者是地毯上面，也让民众质疑这个是不是对健康有危害。投诉的刘小姐就在6月9号发现这个购物台卖的这一款台湾新发明这个水槽马桶去污洁垢锭的商品啊，销售影片中就强调了这个结构锭可以放在水槽马桶之外，也可以喷洒在任何的这个家具或者是绒毛娃娃上面来做消毒。可是当他仔细一看这个商品的化学成分，却是有腐蚀性的化学物质，所以他就质疑业者这个教导方式实在是太危险了。那么包括呢，学者有表示这一款的这个商品含的化学物质有腐蚀性和毒性，对于皮肤还有眼睛的黏膜组织会造成刺激以及伤害。目前现在购物台以及这个制造厂商也坦承了，因为这个结构锭的杀菌效果很好，所以误认为啊，这个稀释后可能可以当这个杀菌纸来喷洒使用，但是呢从来没有实际测试实际喷洒后接触人体会不会造成伤害。目前现在购物台也表示，由于是厂商提供的资讯，承诺会修改影片以及网页内容。那么对于这一个商品的部分呢，消基会也表示了，如果业者真的涉及广告不实，消费者可以在网购7天之内无条件退货。以上的最新讯息，把现场交还棚内主播。好，先以防我们看到有腐蚀性的化学药锭怎么可以喷在床单上呢？现在购物台坦诚疏失了，说没有做过测试。